最后的话啊，咱们试一下2块砖这样就是平放，1块这样立放。咱们用寸掌看能不能打断啊。如果打断的话，大家帮忙点个赞；如果没有打断的话，就不要点了，好不好？现在咱们开始。有点难度啊。既然已经说了的话，那肯定是骑虎难下了。只准成功，不准失败。成功了，兄弟们，帮忙点个赞。